几场就中几场，乘胜追击到澳门去搏杀。一次，一次，一次，对了，又中了，好像我开的一样。这么容易就中了，又赢了几千块，老天哪，让我输一场吧啊！新哥，我的手气这么好，你又要倒霉了。赢钱的时候别太嚣张，不然你会赢多少？老子百无禁忌，人挡着杀人，鬼挡着杀鬼，要饭的挡着有赏。赏你一千块，谢谢了。哎，赢钱的时候啊，你别给我啊，不然风水坏了你会输的。哎，先生，你输了啊！闭上你的嘴。哎，都输光了，没关系。才去仁安乐嘛，了不起啊！我在赌场混了二十几年，见过不少人输钱，就你输的最潇洒。赏你一百块，给你当旅费，够意思吧？怎么样？嗯，又有本钱了。喂喂喂，先生，你不能再进去了，不然的话，连内裤都会输掉的。看什么看？没见过人家跑步啊！这你别吵了，别吵了，来，帮帮忙，快！别吵了，别吵了，快快快快！不要吵了，不要吵了，我还得教你们做功课呢，帮帮忙好不好呢？喂，别吵，这些小鬼哪来的？哎呀，文姨的弟弟还有他表弟表妹啊，他跟他妈去旅行了，把他们全交给我了，我还得教他们做功课，你说烦不烦呢？啊？哇，你搞什么东西嘛？啊！我的妈呀！嗯，这些都是我吃饭的家伙。喂喂喂喂，老兄啊，怎么这还有这么个小鬼啊？帮帮忙，把我发财的家伙全尿吃了。别吵，他是谁呀？问你的表姨外甥。喂，老兄啊，你已经做了几十年的奴隶了，那个文明哪一点好啊？又势利人又凶，爱花钱又没身材，你喜欢她什么呀？我喜欢她是个女人吗？她一定会嫁给你。别吵！哎，她说她会考虑。哎呀，你以前那三十几个不都说会考虑吗？还不是把你甩了？文明跟别人不一样嘛。是啊，是有点不一样。甩你甩得快一点，不要吵小鬼。喂喂，乖一点，闭上你乌鸦嘴。甩掉你是对你好，不然你会变成水浒传人物了。哎，我长得像林冲吗？不像，你像长高的武大郎。胡说八道。啊，有没有搞错？这个奸夫淫妇已经半个钟头了还不下来，真是没用啊，这么晚才把孩子带回来，他们不要上学了，也不帮他们洗澡。我要教他们做功课呀，哪里有时间做这么多的事啊？晚上妈要到元朗喝喜酒啊。等一下呢，你买一张500块钱礼券给他送礼，下班以后送他进去，在楼下等他，喝完了再接他回来。哎，幸亏他不是去外岛喝，要不然得划龙船送他去了。关你什么事啊？还有啊，明天请一天假，我表姐夫藏了个狐狸精，帮我表姐去砸他家，你替我打啊，免得我亲自动手把指甲弄断。阿凡，先买把刀放着，也许将来要帮他抢劫呢。阿凡，我叫你接我，没叫你接他呀，他怎么会在车上的？没有，顺路嘛。啊，惹到我头上来了。阿凡，啊，兄弟如手足，女人如衣服，脱衣服。哦，哎，我叫你脱那件呢。阿凡，一分钟之内我跟他其中一个要下车。何必呢，温妮。阿凡，你记不记得？我们一张考卷俩人抄，一个面包俩人吃，一条内裤俩人穿，一个女人，虽然我一个人用，可是我们同甘共苦已经有20多年了，是不是？啊，是是，我记得。那现在这个女人叫我下车，你怎么说？问你，你知不知道她是我最好的朋友？你居然叫她下车！啊！那你下车吧。嗯？
走着瞧。哎，看我对你多好啊！哎，亲一个吧。哎呀，不要弄着我的衣服。哎呀，别弄乱我的头发。嗯。哎呀，别弄花我的妆。那怎么办呢？这样吧，记在账上，结婚的时候一起算好了。嗯。还没处死啊？哎，你不是去跟新哥拿钱花了吗？输光了。会不会说话？我是存在他那里。喂，漂亮娃子。哎，跟你赌1000块，15分钟之内我约他上街。你稳输的。啊？拿1000块钱出来。拿就拿。拿。哎，喂，先拿来当道具。哎，小姐，你掉了1000块钱啊。你的？不是我的。那是谁的？是你的，我看着你丢在地上的。不是，我是想跟你玩一个心理测验，看看你这个人诚不诚实嘛。时间证明你是一个诚实的美女。是吗？我听到你跟那个人说，15分钟内要约我上街。是，我也是跟他玩一个心理测验，结果证明他是一个不尊重女性的色情狂。嗨。对了，你想找哪一层啊？我对这儿很熟的。我找放射企业公司，今天是我第一天上班。哦，这么巧啊！原来是新同事，哎呀，你走运了，到了一家我可以做主的公司。I draw you。哎，这里是营业部。对了，我忘记问你叫什么名字了。叫我阿红吧。你呢？罗兰德。叫陈先生，平常无所谓，在公司里应该叫我陈先生，没规矩。啊，请。他今天吃错药了。啊，这里是创作部。嗯，你职位似乎很高嘛。也没什么了，我部门原来有个经理，不过后来他发现自己啊本事不够，不干了。我只有勉为其难的先撑着。对了，你是哪个部门的？创作部。哎呀，你运气真好，第一天上班就加入我的部门。啊，这是经理室，随便坐啊。这个位子不容易坐。就算公司请人回来做，也得看我的脸色。老子如果不给他面子，保证3天之内要他走路。哇，那你很了不起啊！嗯，啊，总经理，江小姐，你们认识了？认识很久了，新同事嘛。罗兰度这个人喜欢吹牛，可是客户都很喜欢用他。有什么事不明白的，问他好了。知道了，总经理。总经理，他是。他是我新请来的创作经理，也是你的上司。希望你给我点面子，不然我3天就好走路了。好，这是你的办公室，有什么事你尽管吩咐他好了。我这个人呢，爱开玩笑，刚刚也是开玩笑的。我刚来上班，很多事都不了解，你要多帮我啊。哦，一定，我先出去了。嗯。哎，怎么样，泡到没有？哎呀。比泡泡菜还容易啊！我动动手指头，他就已经晕头转向了。我费了好大的劲儿才脱身的。是真的？哎，他还说出10万块包我1个月呢。神经病！你呀，穿得这么土，跟你上街我都显得老了。哪里土了？上班嘛，不穿这个穿什么？午饭的时候出去买点新衣服。这些衣服不是人穿的吗？谁笑出声来，我就掐死他！罗兰度，你说说我们公司上半年的业务情况。我。红色线就是我们公司。我知道。各位，我们公司上半年的业绩呢，
非常的普通，一出闸就脱脚，还严重失蹄。不过一上了斜坡呢，形势就好转了，大家拼命的努力。谁知道被人家一再的截胡，还拼命的放冲，所以形势非常的恶劣。不过没关系，一转进最后一个弯，我们就用一对 S 吓跑了所有的人，然后就用马鞭打呀打呀。一转进直路呢，我们就已经赢了五个马位了。好啊，好，太好了。老兰度，你真是烂赌的无药可救了。烂赌没关系，要紧的是我大小通吃，努力办事，不然怎么追回营业额呀？你跟阿凡晚上陪我去一个宴会。我今天约了人开战啊。今天的宴会是赌王新哥开的，他跟我们的合同还没签好，趁这个机会想办法弄好他。小意思。几位里边请。哇，有这么多玩意儿啊！哎，我教你们21点啊。哎，我不爱这个，你们去玩吧。没关系，来吧。哎，等等啊，你看啊，通常精明的赌徒只会先拿1/4的筹码试一试，那么麻烦，全压下去不就行了？哎，那这就是职业赌徒跟业余赌徒的分别了。发牌。喂，哎，这是什么？21点赔一倍半。赔一倍半呢？算你命大。21点专家史林根博士说啊，这种牌赢的机会只有3.275%。哇，史林根博士说机会来的时候就要加注分。他还说当机会越来越大的时候呢，就要拼了再分。他说得到18点的机会是在70%以上。9，又是9，走运了。哇，史林根博士真是我的恩师啊！他说在这种环境之下，赢的机会高达97.275%。都不要了吗？哇，16点，史林根博士说啊，报的机会高达76.325%。报，报，报，报！哎，21点。你跟师有没有说过这种机会有多少呢？放他屁了，洋鬼子唬中国人的。嗨，我早就知道了，你没赌先拿本书，不输才怪呢。哼，拿去输吧。哎，啊，借一点来翻本了。哦，我现在知道职业赌徒跟业余赌徒的分别了，原来职业赌徒要向业余赌徒借钱的。怎么样，你们两个谁输谁赢啊？今天晚上你们有眼福了。怎么？什么事啊？赌脱衣舞啊？不是，赌王新哥现在在里边大营，趁他现在心情好，你们两个进去，把合同签好他。哦，交给我们吧。请。哎，这有什么好看的吗？这几个全都是高手，新哥是赌王，大家都晓得了。对面那个王胖子以前是上海的麻将王，上家那个年轻人是新加坡的麻将王。那么那个下家呢？是慈善赌王，所以输得猛擦汗。喂喂，为什么赌王新哥打牌要蒙着眼睛呢？哦，他跟人家打牌一向是蒙着眼的。3条，只靠记牌和摸牌，他要是赢了只收人家5折。他是真的假的？救命！刘通，这时候摸张10000，我是没牌摸了。哎，地下3张，10000，4张。真没礼貌。20000。王胖子，你第1张打3万，第2张打7土，第3张打8条，第9张才打北风，也就是说你在做13幺了。北中白一桶9条都打过了，地下东南西也见过了，可是还没齐。那也就是说，你拿着东南西北中白一桶9条，我有3张1条，上尖碰着9桶，
所以我猜你以发财做麻将，胡一万。真厉害呀、啊！这么说，一万是不能打了。老弟呀、啊，你打了那么多条子，又打了一对东风，很明显的你在做清一色，所以筒子也不可以打。曾公子，嗯，你门前清，开了二三条，又打了七八筒，又打过三张万子，肯定是在做对对胡了。十六圈牌你放中二十四把，我自摸了十二把，你应该输的只剩下三个筹码了。啊，哦，好，我给你占五条，让你去胡。啊，哎呀，输家胡莫把对对胡三番。你翻开海底捞月那张看看。啊，啊，三坎变了三番，我少赢了好多。年轻人，十赌九骗呐、啊，老弟呀、啊，你看看，这几张牌是不是你要的，对不对？好了，十六圈打完了，谢谢各位。记性是不错，摸牌就不一定了。这位是不是刚才提醒我的那位？正是在下。还没请教。啊，听好啊！三岁打麻将，四岁推牌九，六岁收外围狗，十岁在麻将馆打的无敌手。赌场见我摇摇头，到了澳门玩两手，赢收钱，输了走，打遍所有麻将馆。新秀赌王罗兰多钱。罗兰多，你没关系。这么多年来，很多这样的年轻人想跟我交手。是啊。如果每一个小瘪三都要应酬，那咱们新哥不是要累死了吗？你闭嘴！嗯，不要吵！你一样闭嘴！哎，我还以为赌王新哥有什么了不起呢，原来只会欺负弱小对手。你以为自己了不起吗？你最擅长玩什么？迁就你啊！你擅长摸牌就摸牌好喽。那你会吃亏的。我摸牌的命中率99.8%。用大拇指摸也许吧，我们用最笨的无名指去摸，每人选五张牌给对方摸。赌什么？我输了，我跪下来叫你一声爸爸，帮你舔脚趾。你输了，你决定。喂，算了，输了很丢人的。怕什么？我输惯了，他可不能输。好，我输出十万。哎，还有啊，每次见到我都要叫一声师傅。好。kiss， 六万，九万，五万，专捡腕子，又是六万，哎，难，全摸中了，该轮到我了。你从哪里捡的这些花来的？嗨，牌盒子里啊，没说过不可以捡花的。哎，要说出是什么花，要不然刚才我每张只说万子，那不简单多了吗？梅、竹、春。年轻人。你每张都选花啊，冬。果然了不起，花也能摸得出来。五张都是花。哎，是你说的每一张都是花的？行啊，用一张一条来暗算我。对啊，不错啊。嗯，愿赌服输。来人呐！给他二十万现金。哦，是老板。我要用十万块买回一具师傅。哎，那我一毛钱也不要了。下次见到我啊，记着叫我两声师傅。钱给他。是。你知不知道新哥跟我们公司有多少生意来往？嗯，他这种人啊，不会那么小气的。嗯。糟了，文妮找我。回电话。不行啊，
每次都要我到他家里去回的。去呀、啊、去呀、啊！啊，没出息。阿凡，问你对不起，我迟到了一分多钟，本来不会的，路口有个临检站，我差点想冲过去。不要说了，过来坐啊。啊，啊，坐下啊。啊。哎，衣服脱了舒服一点嘛。脱衣服？难道都想开了？妈咪呀、啊，什么事啊？你带他们几个啊、哦？看电影、吃饭。好，不要太早回来哦。行了，我知道了。妈又不是傻瓜，跟姐姐拜拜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哇，灯都关了，我发达了。来，阿凡，喝点酒。你平时不准我抽烟喝酒的吗？今天例外嘛，嗯。啊，好、哦。啊，对了，你最喜欢的那只表我给你买下来了。哇，好漂亮啊！谢谢。今天他怎么了？阿凡，你对我真是太好了。好，应该的吧。你追了我五年，老婆本都交给了我，应该可以结婚了啊。哦，哦，这个还不行啊，我才存了13万。不够买房子，没关系嘛，只要我们真心相爱，有没有房子都无所谓，对不对？哦，对对对对，有道理。我这个人太现实了，脾气也不好，只会花钱又不会做家事，其实我不是一个做好妻子的料哦。哦，这都不要紧嘛，慢慢来啊。我愿意试一下，我决定在下个月结婚了。哎呀，下个月不行啊，公司要派我去日本呢。你可以不来啊，送礼金就行了。啊，对对对，我可以不来的啊。送礼金？是啊，我借了你的13万跟菲利结婚，我决定分25年还给你，有利息的哦。你再说一遍，用我的老婆本去跟别的男人结婚？别那么小气嘛，如果这个是男的，认你做干爹喽。啊，还有孩子？都是你不好，上次借了你的房子忘记吃避孕药，还用了我的床。才十几次嘛，平常都是去开房间的。了不起，算你狠。我答应你啊，如果跟菲利离婚，我让你做第二后辈。第一后辈是 Roger 哦。好，既然你要结婚，那我就恭喜你，恭喜你生儿子没屁眼，生女儿早点死，打雷被你劈死，男人把你玩吃豆腐噎死，喝白开水呛死。表还我。我亲你一下，算拉平好不好？你亲我，我亲你好了。还是打不过他，真没用。别喝那么多了，喝多了会伤肾的。哎，管他呢，伤肾，不喝会伤心呢、啊。还喝？喝多了手会抖。哎，死了算了。喝多了会性无能的。性无能？如果严重一点，还会性变态呢。到时候抓你去精神病院，你还想喝啤酒，连尿也没得喝呀。哦，对了，罗兰朵。你是怎么选女人的？这还不容易、啊，做一个心理测验喽。什么心理测验？那，你想清楚再告诉我，你喜不喜欢喝咖啡？喝咖啡的感觉是怎么样的？没什么，人家喝我也喝喽。那你怎么个喝法呢？这有什么喝法？就那么咕噜咕噜一大口就喝下去了。其实我不喜欢喝咖啡的嘛，喝完了会放屁。哎，对了，这个喝咖啡跟选女人有什么直接关系呢？心理专家说，喝咖啡的感觉跟做爱的感觉一样。也就是说，人家做你也做，做得快，而且做完了会放屁啊！我看你是瞎掰的吧？哎，其实找女人最容易不过了。茂叔啊，七老八十的别吹牛啊！什么吹牛啊？我跑了十几年的船，什么女人我没见过啊？别说是找女人了，卖女人的地方我都知道啊！什么地方有女人卖啊？我在菲律宾的时候，有一个导游，他把我带进了山区。用5两黄金就买了个女人，是个野人吧？什么野人呢？长得可漂亮了。那你为什么不买一个回来？我老婆就是啊。他们进来帮忙。哇，这样还不算是野人啊？女结了婚呐，都会变成野人呐。哎，你快告诉我，那个导游叫什么名字？叫林胖子。喂，你真的想去菲律宾买一个回来啊？哎，在哪儿？在哪儿啊？在那边那个柜台。快快快！快呀！
哎，谢谢你啊，谢谢你。你们怎么这么晚呢？啊，对不起啊。哎，这么巧啊，你也去菲律宾呢？是啊，公司有个计划要我去接洽，你去菲律宾玩啊？哎，是啊。谢谢啊，就剩俩位子了，不能坐在一起了。哎，没关系，我也没多大兴趣陪你坐啊。其实我有预感会坐在你的旁边，这样可以跟你欢度一个难忘的一个半小时嘛。是吗？ Number 14, thank you. 谢谢。里面请。谢谢。谢谢。哎，怎么算不算兄弟？是不是？我的座位旁边有个尼姑，你知道我是个赌徒。如果你不跟我换位子，我不帮你选老婆啊！我们真是有缘啊！这么多位子，他们乱编，还是把我们编在一起。希望你不抽烟。我最讨厌人家抽烟了。哎，还给你。你干嘛买两条烟，放一条在我这里？哎呦，吓死我了！哎呦。小姐，我有惧高症，跟你换个位子好吗？好的。哎，不行啊，这飞机好像不准换位子的。阿弥陀佛，施主有礼。喂，施主要不要吃白果啊？谢谢你的好意。先生要不要喝白水呀？啊，那我不是要白玩了吗？喂，马尼拉赌场，我去玩两把。喂，老兄啊，别老想着赌嘛，先带我去找林胖子嘛。猫叔说他在哪儿啊？老兄啊，你认不认识林胖子？林胖子，哎呀，老早不干了，去开泰国浴去了。哎呦，那可完了，那谁帮我们带路啊？你们知不知道他有儿子叫瘦仔精呢？他在哪儿？哎，就在你眼前了。来，你看。这个字是瘦的时候刻在肚子上了，现在胖起来，哎，连字也胖起来了。喂，你会不会上山呢？会呀，不过老实告诉你，上山的路是很危险的，山上有土人又有毒蛇，我每次最少要1000块钱美金呢。哇，那比抢划得来，我还不抢干呢。别干嘛，别走吧，1000就1000好了。还有啊，你们要请一位像史泰龙一样威猛的保镖保护你们呢。那要多少钱呢？一样喽。哇，哎，快点给啊，我还不知道能不能活着回来呢。那个人在什么地方？那就在眼前啦。什么？导游是你，保镖是你，你不是说两份钱了吗？哎，看像不像？嗯。哎，你们就将就点吧。还有啊，山路非常崎岖的，你们一定要坐你俩避震设备最特殊的吉普车。哎呦妈呀！想谋杀呀？有没有搞错？这辆车避震特殊，这么震，你知不知道啊？这辆车最特殊的地方就是没有避震的。啊！你这个臭胖子又骗我们！哎，忍耐一下，马上不震了。啊，你看，先坐牛车就不震了，哎，很舒服吧？蹲得我腿都麻了。哎，老兄啊，前面山路很斜的，钻下来会死人的呀！哎，死不了的，大不了成个残废。哎呦，小心点吧。哎，停啊！停！哎，来，大家休息一下啊！哎，渴死了，有没有东西喝？哎，有。什么？就喝这个？嘿嘿，哎，真棒！哎，就这么喝啊？哎，我们习惯了。哎，我，哎，那，我不会挤啊！哎呀，这么大个人了，连这种经验也没有啊！你说的也是啊。挤啊！老兄啊，这里是什么地方啊？会不会有野人出现呢？这里都是文明人，哪里会来的野人呢？不过偶然也会碰上的。哎，这个酋长怎么那么像洪金宝啊？像你妈的头！哎，你们不要怕，让我来跟他说。比得个达，比得个根，哎，是根是根。你说什么？什么？
他会说国语，你他妈唬我吗？我也是第一次来嘛。他们两个是香港人。啊，香港人，我很喜欢香港，我一有空就去香港玩，我还会说广东话，我喜欢张国荣唱歌，风该就吹，吹完又吹。我们是来买老婆的，现在这里没有女人卖了。以前卖过女人，现在不卖了。以前卖女人，五两黄金可以买一个，现在要用女人做赌注，你们敢不敢跟我赌？啊，赌？哎，跟他赌，说不定我也赢一个。不知道他赌什么？赌就赌，怎么赌啊？哦，你听着，这里有两桶水，比赛的人一定要喝光自己那桶水，然后跳绳500下，中途不可以休息，不可以小便，否则就当输了。如果我赢了，你要做我的干儿子；如果你赢了，我就送个美人给你。哦，这种赌法我一定会尿尿，你一定要憋着，我给你条橡皮筋扎住。哦，你别乱喝，这一桶不是你的，红色那桶才是你的。哦，那桶在那边。阿凡，快点呐！不行了！跳跳啊！加油啊！加油啊！跳跳！哎，不行了，我憋不住了！再接接下，再跳200下啊！嗨 ，Hello， 嗨！啊，他就是第一美人呐！大哥是吧？我要尿尿。喂，不行不行，哎，那边有很多蛇，你小心点啊！哪里有那么多蛇呀？死也得尿尿啊！真有蛇呀！哇，这里不会有蛇了吧？酋长，我要他，咱们再赌一次。哎，酋长，我也要赌啊！还有没有跟他一样的？我们这里的女人越胖越值钱，瘦的没人要。你喜欢的你就拿走吧。嘿嘿，我发达了。行了，好。你问他叫什么名字？哎，好。你可以不给他。舒马啊，他叫舒马，什么？开什么玩笑？叫舒马？舒马蛮好听的嘛。什么好听啊？快叫他改英马，我翻脸了。英马就英马吧，叫他英马吧。好，布拉嘎，阿雷斯库拉格布拉格布拉嘎。哎，快点给我2000块钱，我来帮你教他呢，做饭、洗衣服、跟老公说国语。哎，便宜点行不行？这敲诈嘛。哎，可以呀。哎，你给我2000块钱呢，我就教他一句是老公。你要给我1000块钱呢，我多教他几句，什么钻石啊、钱呐、买东西、跳舞、美金呐。好，行了，别太麻烦了，我给你2000块钱就是了。哎，你们俩慢慢说吧，我去喝杯茶，吃点东西，然后去赌场搏杀。再见。哎，我们得下去替他办手续啊。那他怎么办呢？他呀，让他一个人在这吃香蕉好了。嘎哩嘎，布拉咕布拉嘎。你听我说啊，阿红，你一个人单身离开香港，很危险的。你跟着我来菲律宾干什么嘛？
你爸爸说你过来做生意，我怕你闷，所以过来陪你喽。你走吧，我最讨厌男人这么烦了。哎。对了，笑一笑多好啊，是不是？我又不是跟你笑。嗯？嗯？嗯？第一集，肉麻当有趣。江小姐，我来介绍，我同事罗兰度，这是曾先生。为什么不介绍我是你未婚夫啊？因为你不是啊。啊，曾先生，我很佩服你啊。什么？这样子被人家求还面不改色，如果我是你啊，一头撞墙撞死算了。你们两个不要吵了。你跟阿凡到什么地方去玩了？哦，我们去两个单身男人旅行，一定招妓，还有什么好事啊？是�啊，所有人都说这里的价钱涨了三倍啊。谁说的？我昨天晚上那个还是老价钱啊。这样怎么，曾先生，你昨天晚上找妓女了是吗？罗兰度，我到你房间坐一下。好啊，我也要去。你去干什么？嗯，去做单身男人该做的事吧。那就去买喽。真的？他真的买了个菲律宾女人做老婆啊？是啊，长得还挺不赖的。哎，曾先生是不是你的未婚夫？当然不是了。他一天到晚拍我爸马屁，烦死人了。哦，那回香港我有权利请你吃饭了。你当然有权利了，不过去不去在我。罗兰度，江小姐，你还不快走？这么快就回去了？哎，一定要现在回去，十万火急，不走不行啊！那个胖子简直吃人不吐骨头，什么都要钱，真是卑鄙下流啊！再不走啊，我就要破产了，流落异乡，你不死我死。这好玩的！哎呦，你呀，一点用也没有。早知道我嫁给阿凡，也不嫁给你了。阿凡也不中用，他这辈子当和尚算了。还要停车？是。那个不是阿凡吗？你眼睛没花吧？是他呀！快下车！哦，老婆，哎，回去吧。拜拜。老婆，老公，啊，喂，走啊！啊，不是。我知道了，老婆请。趴下。哎，好了好了，回去做饭。好，别到处乱跑。亲我一亲。Kiss me goodbye。喂，回去吧。拜拜，老公。你呀，笨得跟个猪一样。林先生啊，有什么内幕消息啊？通灵搭包装之星，买联姻位就行了。哎，帮个忙，帮我去投注站投注，啊！哎，好啊。
哎，罗兰多啊，原来你在这儿啊！我们到处找你呢。找我？是啊，我们在隔壁玩呢，麻将、扑克、白酒，什么都有。来来来，一块儿去。不行啊，我约了女朋友。走吧。哎呀，你女朋友来了，找人叫你就是了。好，没你的意思。走走走，快点。哎，等等等，慢慢慢点慢点，别让人家偷走嘛。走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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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快点，就这儿了。哇，全都到齐了啊！来来来来来来来。人家今天手气很背啊，我们一块儿吧。你坐庄啊，比跟他借还容易吗？100块钱起到。那边有白酒，我们合伙坐庄好不好？好啊，来来来来，快快过去过去，一起来一起来吧。哎，陈先生呢？哦，刚刚走开，我去叫他回来。嗯。红桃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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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又是三花报道，想收都不行啊！哎，你怎么样？让你摸。哇，怎么样？怎么样？配什么都行啊，说什么也要粗粗粗粗粗粗，八哥，哎呀，想收都不能收啊！爹，你女朋友来了，啊，哦，哎，赵舅，哎，赵舅，赵舅，好好好，快点结了。不好意思啊，我知道是我不好意思。那些人打牌那么吵，真讨厌。赌钱哪有不吵的呢？我最讨厌人家赌钱了，我跟几个男朋友分手。都是因为他们赌钱。看你的样子，你一定也很喜欢赌钱啊。我不赌钱的，我不但不赌啊，我最讨厌赌了。如果我发现我朋友爱赌啊，我就跟他绝交。咦，这么多马金啊？是马金，是我从我弟弟那抢回来的。他沉迷赌博，不务正业，我把他抢回来，打算一把火烧了他。那我们可以说是志同道合了啊。简直天生的一对呀、啊！你看这么多钱呢，江小姐，江小姐，你有钱关我什么事？走开，走开，走开！怎么有钱不要啊？你疯了？不要，不要，不要！有钱都不要？是啊，你今天怎么了？我已经说过不要了，快走！罗兰度，啊，这是什么钱啊？啊，这个钱是我们和……是啊，因为我干妈死了，他们好心想合起来送点钱给我，我想我自己能解决，就不用麻烦他们了。你干妈死了？我说死了就死了嘛，走，混蛋！哎。罗兰度这么巧碰上你，表姨啊！今天早上我跟你干妈喝茶，她说一个人好闷呐、啊，叫你有空去看看她。你听到了？啊！别忘了。行了。你不是说你干妈死了吗？就是啊，早上还在一起喝茶呢，下午就死了，真是人生如朝露啊！哎，喂喂喂，简直没道理嘛！什么没有道理啊？罗兰度，你在这里正好，你来做个公证，十三幺可不可以拦红？不可以。哎，我不知道啊。十三幺拦十三幺，为什么不可以啊？当然不可以了，要不然就两家一起胡，哎，好不好？问我干嘛？我说我不会打牌的嘛。啊？什么？你不会打？别逗了！你不是三岁打麻将，四岁当麻将王，七岁会赌马，十岁开万元马收赌注吗？哎，是是，不是是误传。你不会赌啊？谁信呢？真是，是不会吗？平常你自称赌徒自恋，各种赌博都精通，怎么这么谦虚啊？你们想干嘛？我说过我不会赌的吗？你们干嘛一起来整我啊？走走走走走，快走！啊，对了，哎，他是不会赌钱的。我们看他平常不赌钱呢，所以才跟他闹着玩的。啊，玩够了，玩够了啊！好，玩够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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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关门，关门。哎，我这些朋友真会开玩笑啊！不好意思，啊，陈先生，因为太多人排队了，我没有买到。啊，你说什么？我整整研究了一个晚上，你现在才说买不到啊？什么？红，红，红，阿红，你听我解释。有什么好解释的？你第一次约我出来就骗我，我怎么跟你交朋友呢？我是很爱赌，不过我可以为你戒赌。你不信啊？你不信我给你赌1000块。哎，阿红，阿红，嗨，阿红，你去哪儿？我送你。要你多事。又是你啊，阿红，你能不能等等听我说一句话？那你说吧。好。你是这个世界上唯一能帮我戒赌的人，如果你不帮我，我只有一辈子赌下去了。这么烂赌的人怎么戒得了呢？阿红，上车吧。曾国达，你走吧。啊，我走。我跟罗兰度走。哎，走啊！那我怎么办？
我又得去招妓了。喂，吃饭了，走吧，走，走吧，你们吃，你们吃，你们吃。什么？减肥啊？减肥？不是，人家有私家饭呢。私家饭？嗯，老公。哇！哇，你怎么来那么晚呢？想把我给饿死啊？没家教，快点拿出来给我吃啊！是，老公。好，让一让，让一让啊！对不起。哇，你从哪儿请了个这么漂亮的菲律宾工人？什么请啊？买的。你没听见他叫我老公吗？又会做饭，身材又好，又听话，你发达了，老公。哦，哎呀，行了行了行了，马萨吉，马萨吉，是老公，没味道。什么？他的味道好得一塌糊涂啊，吃不了啊！大家来帮忙啊！哎，那我就不客气了。哎，不要动手，不要动手，不要动手动脚的，叫你们吃菜，不是吃这个。不要怕。喂，凡哥，你可真行啊！你是怎么训练出来一个这么好的女人的？哎，当一个男人发挥他的男性魅力，没有人能够抗拒的，对吧？啊，是老公。啊，既然大家都这么开心，明天在我家里开个 party， 大家开心开心，让他好好招呼你们。哎，那太好了，好好好。看你能拽多久。哎，开杠！哈哈，杠上花！哇，这个牌很火！哎，我们得等着你呢。到了，到了！哎，啊，又火了！自摸大三元！我连一次鸡腿都摸不了吧？给钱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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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给钱！快点，快点！喂，你的，你的，你的！我走了。哎，你们呀，不用摆了，报到啊！看看看看，报道！一家书三道。哎，把收音机开大点声，听第二场跑了没有？快！哎，给钱给钱！现在第二场，第一名一号南海，第二名十号安盛。哎呀，你们看啊，哎，是我的马呀，简直照我的意思跑的，全都跑出来了。喂，那你不是发财了？哎，不过这场我没买呀。哎，不用紧张，我的目标是第五六场啊。我现在先要赢你们一点钱，然后我再下去买呀。不可能输的。哎，英马，过去招呼朋友。哎，拿来给大家吃啊！啊，各位吃一点点心啊，小小点心。走了。哎，你不吃啊？我吃，就吃这个。我还以为有牛排吃呢。有，英马，牛排。是的，老公。老公，牛排棒不棒？棒。我自己吃的，我回房慢慢吃。嗯，好好照顾客人呢，不然没饭吃。是，老公。嗯。哦，英马，我们教你讲一些有学问的话，好不好？对呀，好好。哎，来，你知不知道他们在玩什么？嗯，叫强奸。强奸？嗯，你知不知道他们在玩一张张扁扁的东西叫什么？叫抢劫。哦，抢劫。哎，你真聪明。哎，你知不知道 good man 国语怎么说？叫性变态。哦，知道了，你们两个性变态。嗯。啊，对了对了，还有啊，拜拜就是走啊去死吧。走啊去死吧。啊，再教你一句，罗兰托跟阿凡做什么工作啊？卖白粉。哦，他们两个卖白粉。啊，对了对了，不错嘛，你学得真快，今天就学这两句。喂，找哪一位？罗兰度，谢谢。罗兰度，你电话。什么？哎呀，怎么能走得开呢？手气会背的。问问他是谁。到了。请问你是哪一位啊？我姓江。他说他姓江。哎，你听不听啊？什么？嘘。哎，阿红啊，我在做什么？你一定猜不到的。什么？你要上来？你家住的那么远？什么？你现在就在附近呢，那你走慢一点啊。OK， 拜拜。喂，立刻停止，收摊子。
他时常保守我，他必不离开我，一直到天家能快乐出。哈利路亚，耶稣耶稣是我新郎哥，耶稣耶稣时常领导我。哎，阿红，你已经来了。嗯，你们在唱歌啊？我们在唱圣诗，一起唱吧。真的这么虔诚吗？是啊。是啊。是啊是啊，我们一有空呢就聚在一起唱圣诗，还有呢，就是研究一下圣经的故事。哎，今天讲什么题目好呢？我们今天的主题就是耶稣讨老婆。啊，我念了十几年教会学校，从来没听说过耶稣讨老婆的。那我们暂时不谈这个，先听收音机吧。今天第四场赛马刚刚跑完。还真奇怪，刚才还是古典音乐，怎么自动跳台了？大家休息会儿，吃点东西啊。赢马，拿点汽水来。好的，老公。我去下洗手间啊，第三十六章，耶稣说：“现在重复第三、第四场的赛马结果。第三场，第一名亚洲光华独云84.3，位置25块；第二名十号春风得意，又中52块；第三名有10000岁，你要下去摆这两场才行了。25.6。”联谊会，亚洲光华，他春风得意，快这么高，575块，啊，不好。幸亏来得及买第五场。罗兰度这个肚子一定有问题，进厕所这么久他还没出来。老公，汽水没了。没有，到巷子口小店去买啊。嗯。哎呀，发财喽！哎，下来。哎，警察先生，你怕水管子干什么啊？哦，我住在楼上啊。你家没电梯呀？啊，忘记了。哎，不要走，把身份证拿出来。没带，没带，怎么证明你住在这儿啊？啊，英马，快过来，快过来，快过来，英马，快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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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快！啊，这是我楼上的朋友，他可以证明我住在楼上。说，他是不是住楼上的？是啊，他们正在楼上抢劫和强奸。什么？抢劫和强奸？他心变态。英马，你怎么会是这？英马，哎，他是做什么的？先生，我在广告公司做事。我不是问你，他买白粉。喂，不是啊，他是臭小子，你真行啊！走吧，跟我回警察局。走啊，去死吧！走啊，去死吧！哇，阿红，你听我说，喂，阿红，一次不忠，百次不容，我来保释你。已经算是仁至义尽了。你说句好话吗？其实他也不是很爱赌。36跑马，25跑狗，每天打16圈麻将，每个星期去澳门3、4次，发烧到41度那天，就1毛钱没有赌了。那要不要颁个奖状给他？那倒不必啊。你个臭嘴巴！喂，阿红。哎，阿红啊。嗨，阿红，真巧啊，上车吧。哎，曾芳达，你别做梦了。如果你希望阿红上车呢，除非你整容整成我这个样子。喂，怎么来真的？阿红啊！别垂头丧气的，女人过几天就不会有事了，买束花哄哄她就行了。啊，老公，老公，都是你惹的。什么是他惹的？关他个屁事！是阿基捉弄他的吗？哦，你这是重色轻友，帮他啊！你再讲一句重色轻友，我，没事啊。干嘛？我在念咒，希望你马上疯。你这个臭小子，你欠揍！你，不要怕，有我在这儿不会有事的。老公，你真是性变态。啊，我性变态。Good man。哦，Good man。英马，你想干嘛，老公？我想，你想干什么？你说呀。我想呢，斯文一点说呢，
也就是缠绵的意思。哎，不过一般人都这么说，新房或者是敦伦什么的，也就是说，行周公之礼，反正一男一女在一起做一件很快乐的事情，也就是做那个，我不懂。总之，一男一女在一起做一样大家彼此互相都很舒服的事情。我还是不懂。啊，你做给我看。啊，我做给你看。糟了，这怎么做呀？哎，有了有紧张过度，腰骨扭伤了，快，快陪我看医生！哎呦，你整根腰骨都扭歪了，我现在用手术替你把它医正。嘿，哎呦，哎，没事了啊。你年纪也不小了，看见女人别太冲动了。你呀，要做物理治疗，40天之内不能做剧烈的运动。哦，哎，尤其是性行为。没那么严重吧？要等40天呐、啊，40年都过了，还在乎这40天吗？哼，对呀、啊，如果你不听我的话，就会伤上加伤，很有可能变成半身不遂呀、啊。哦，那赢马不是要等很久？要不要帮你的忙啊？闭嘴，用不着你鸡婆。这种棉花糖很好吃，你吃？嗯，最喜欢吃棉花糖了，你吃不吃？嗯，谢谢。哎，你老板对你好不好？什么老板呢？你家里的男人呢？哦，你是说我老公啊？嗯，老公？他是你老公？是啊，他是我的老公。你胡扯，香港人是不会娶菲律宾人当老婆的，他只当你是工人呢，傻瓜。不是啊，我是他老婆。他是不是叫你做家里所有的事情？是啊，那就是把你当成他工人喽。你来了这么久，他有没有跟你 make love 啊？没有啊，他没把你当老婆，只是把你当工人呢。你们胡说八道，我老公不是这样的人，你们用不着骗我。哎，身为一个大男人，千万不要把女人放在眼里，当他们是奴隶。嗯嗯，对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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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，说的是好啊，叫他们洗衣服、做饭、带孩子、买菜，哎，什么都得做。啊，还有啊，不要给他们钱花，也不要让他们吃饱，那些女人才会听你的话呀。对，反哥，你真是我们的偶像啊。嗯，啊，反哥，什么时候介绍我们也找一个像你这样的老婆啊？哎呀，你放心好了，过一阵子我组织一个买老婆旅行团，我自己做领队来解救你们这些遇海饥民呢。我报名，我也报名。你瞧你这个德行，别自以为了不起。我告诉你啊，一定要请教我啊。哎，回到家里你怎么不叫人呢？你不是会说国语吗？各位早，早早，大声一点，听不到啊！各位早，早早早，你干什么？星期天一大早就去开同乡会啊？老公，你当我是老婆还是工人呢？老婆又怎么样？工人又怎么样？我要你说，进去做饭，别多事，听见没有？为什么我来了这么久，你都不跟我 make love？哇，不会吧，这太浪费了。是啊，是不是有难言之隐啊？你们少废话呀，我当你是工人呐。啊，工人呐，你知不知道我不喜欢跟你 make love， 就不 make love， 真多事，做饭。你当我是工人？啊，工人呐，工人呐，去做饭。
快点，他走了怎么办？他走了，你们看着好了啊！现在是上午11点，3分钟之内他一定会爬回来。真的？真这么大本事？12:03，他还没回来，到哪儿去了呢？回来你就倒霉。其实啊，我也有不对的地方。哎，英马是不是不见了？我怎么知道？今天早上给他吵了两句，他就走了。那你有没有去找他？我为什么要去找他呢？现在报告新闻：今天下午，海边公园一名非籍女子跳海自杀，经路人救起，证实不治。该名女子年约20岁，穿黄色 T 恤。啊，英马，会不会真的被你给逼死了？你哪儿那么多废话？哎，快走！喂，哎，到哪儿去啊？妈咪啊！出去吧，人死不能复生，你要节哀顺变。好了好了，不要太难过了。哎，小姐，有个跳海自杀的菲律宾小姐在哪里？在里面。哦。英马，你怎么那么短命啊，英马？你哭吧，你应该哭的。你是我的好朋友，你应该明白我的心呐。我明白，十两黄金买回来，动也没动过就死了，谁不哭啊？你真卑鄙！我是这种人吗？你是谁？啊？你是谁呢？你不告诉我你是谁，我就不告诉你我是谁。你不告诉我你是谁，我怎么能告诉你我是谁呢？我告诉你我是谁之后，我怎么知道你会不会告诉我你是谁啊？你告诉我，我告诉你，你告诉我你是谁？我管你是谁啊！我是他儿子啊！他8岁生你也不对啊。哎，他是我后妈。哦，那还说得过去啊？哎，这还合理啊！不，那么说英马已经嫁过人了啊？你跟我妈什么关系？夫妇吗？啊，不是，只是朋友。有没有上过床？没有。有没有亲过嘴？没有。那恭喜你了啊！我妈生前染上了艾滋病，所以她才自杀。如果你跟她亲过嘴，那你80%也有艾滋病。啊！英马，你把我害惨了，我死定喽！她哪有害你啊？你不是说没有跟她亲过嘴吗？我说谎都不行吗？哎，你想干什么？这艾滋病可真厉害，死了会变这么老啊！不过看起来又不大像英马啊，真的一点都不像啊！哎呀！这么说，英马没有死啊？英马没有死，英马没有死！你们两个打我妈！哎呀！这下可完了，你说他到哪儿去了吗？这个很难说，我看他不会死吧？大不了去当妓女。你这臭小子，我掐死你！一句好话都没有。喂，你是不是疯了？你真爱上他了？我高兴疯啊，可不可以啊？英马，老公，英马，你到哪儿去了？他能去哪儿呢？他打电话给我啊。嗨，你可真……哎呀，别装模作样了，疯就疯到底吧。老公，对不起啊。不要紧的，其实我自己也不大好嘛。啊，他们都走了，干嘛？先生，我们小姐下来了。啊，我好像没给你地址哦。啊，我从曾方达那儿套出来的。你不用说了，我知道，我知道你是来向我解释，说愿意戒赌吗？啊，对呀，对呀。每个男人都是这样骗女人的了，你跟其他人不同，你嗜赌如命，我怕我们合不来啊。不会的，阿红。好啊，你既然这么喜欢赌，我就跟你玩3个赌的游戏，你赢了，我们就继续做朋友，好不好？好啊，我全听你的。第一个是麻将游戏。
我从小到大都玩麻将，容易。那这里是10000到90000，我要你在10秒之内把这些麻将排列成3行，无论横直斜，加起来数字都是一样的。试一试。嗯，开始。哎，还有5秒。哎，4、3。等一等，等一等。那该怎么排啊？我排给你看。首先是横的，2+9+4=15，7+5+3=15，6+1+8也是15，直算2+7+6+9+5+1+4+3+8都是15，斜算2+5+8+4+5+6也是一样。那就是说，无论横直斜加起来都是15。很容易嘛。现在玩第二样，跑夜马。你每场买一条连营位，一共是买6场，穿起来6穿63，每条买10块钱。第一场呢分50块，第二场分100块，第三场分130块。第四场分60块，第五场分100块，第六场分30块，你全都中了，你赢多少钱呢？限你1分钟之内算给我看。还有10秒，9、8、7、6、5、4。哎，总共是270万04910块。啊，6串63，1条6关，6条5关，15条4关，20条3关，15个double和6个单条。那条六关就是117万，6条5关是106万2000，15条4关呢是378500，20条3关呢是5090，15个double是8850。6个单条470块，总共是270万04910块，对不对？你真是个赌精。嘿，赢得多算得快嘛。我赢回一次了，出第三条吧。那现在我出第三个题目，如果你想继续跟我做朋友，就一定要赢我才行。好，你说什么就什么了。以前你的定力实在太差了，所以呢，从今天起15天之内，你要戒掉所有赌博。随时随地我会突击检查，如果让我发现你赌1毛钱，就马上绝交。嘿，别说15天呢，15个星期我也答应你。别答应的这么快，如果被我发现你再赌钱，我就再也不会见你。哼，啊，老连都答应了阿红在15天之内不赌钱，是真的，是我亲耳听到的。老连都嗜赌如命，改得了吗？他输定了。不一定啊，我看他这一次很有决心呢。他这么有决心，我要捉鬼引诱他。多做一点刊物活动，就不会老想着赌了。真的吗？嗯。哎，拿来拿来，借一点点啊，老婆。替我擦一点太阳油。老公，你趴下来。哎，好了好了，我替你擦啊。你躺下来，我替你擦。哎，没有了，不要擦了，我们去游泳吧。哎，你们去游好了，我要睡一会儿。三缺一啊，我们赢了收你5折。对对，来坐下。我不打啊，游泳去。打了，喂，别走，别走啊，快不走了呢。快走。我。
哇，到处都是麻将，很容易就忍不住了。听到厕所就躲一躲。哎哎哎呀，老兄，你来的正好啊！我们三缺一呀。来呀，广东牌、台湾牌、日本牌，什么牌都可以。是啊，你在这儿打，你女朋友怎么会知道呢？是啊，来来来，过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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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来呀吧，来呀，来呀，过来吧，来来来，坐坐坐坐。 老板，他坐下来打了。是吗？成功了！小伙子，你摸得出来这张是什么牌吗？我摸不出来。摸呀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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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这样都引不到他。嗯。啊！开玩笑，你们三个也打麻将啊？ 是啊，到处都放满了麻将，我们没有地方坐，只好坐在这里了。哎呀，快点走了，要不然这里到处都是麻将，我忍不住了。哎，哎呀，还差一天就到15天了。这15天只是一个试验期，以后还有几十年呢。哦，如果几十年都跟你在一起，那么我戒毒也值得呀。算你会说话。啊，我现在才发觉啊，好赌只不过是欲望，开始两个星期啊，心里总是痒痒的。 过了两个星期以后呢，就好像没有什么特别的了。是吗？嗯。那我明天去澳门吧。啊？去澳门？干干什么呀？看人赌。三条六报道。我是洗手天，一定要走开啊！喂喂喂喂！ 幸亏我身上一毛钱也没有，我想赌也不可能。<笑>让我输一把行不行啊？<笑>哎，罗兰朵，你也来了。哇，赢这么多啊！哎，赢的不知道怎么花了。买庄开庄，买闲开闲，买一三他不敢开，二四买十七点他不敢开，16点手气好来玩一把。哎，我不赌了。那你来干什么？来看的。庄家今天这么弱，你不赢他会天打雷劈的。我正在戒赌啊，钱我也没带进来。钱？ 钱也算是问题吗？这1000块钱送给你，你买大好了。来来来，不要不要，哎，不要加吧。买定离手，开3个1豹子。哇，你发财了，你发财了！先生15万，小费谢谢。收钱呢？收钱呢？你还不收钱呢？先生，收钱啊，赌注有限额的。你干什么？啊，给他吧。 爸爸想见我，他是想见见我的男朋友吗？爸爸，啊，怎么了？哦，没什么。爸爸，他是我的男朋友罗兰度。我们见过面了。见过。是啊，在一个酒会里面。你好吗？啊，好。 你一定想不到，我这么不喜欢人家赌钱，我爸爸竟然是个赌王。有没有兴趣啊？我跟你玩一把。啊，明天到我家里来，我有话跟你说。啊。
老板，罗兰度来了。嗯。嗨，什么事啊，岳父？等等，我不承认。嗨，做人别那么小气嘛！我只耍了你一次，有那么大的仇吗？我江大新不能有你这么一个拍马屁的女婿。嘿，我要娶的是你女儿，又不是你。我生意那么大，只有一个女儿，将来的生意一定是交给我的女婿的。如果你坚持求我的话，我可以勉强的替你管呢。你别以为我女儿喜欢你，你就了不起。我可以感觉你，叫你失踪，甚至叫你做变性手术。你明着欺负人嘛！所以我希望你自动放弃，我不会强迫你。新哥，公平一点，这样子一大欺小，我心里面不会服气的。这个世界是没有公平的，你跟我斗，你凭什么跟我斗？赌啊！爸爸，我代表楼兰度向你挑战，如果我们赢了，你就不要阻止我们结婚；如果输了，这是天意。好，我给你个机会，三天之后，在俱乐部跟你赌三局。红啊，我答应过你不再赌钱的。你是答应过，答应过你女朋友，现在我是你老婆，身份不同，你不用戒赌了，不然我们就没机会结婚了。你猜他会跟我赌什么？各位，今天的赌术大赛呢，是赌王江大新先生和罗兰度的私人恩怨。这个比赛呢，分为三局，第一局呢，就由赌王江大新出题目，他提议玩扑克牌。第二局呢，就由赌术专家来出题目，他们双方都不知道专家所出的题目是什么。第三局呢，就由罗兰度出题目，大家是打麻将。我有点怕怕的。是你叫他们两个赌的？就是这样才糟嘛！他们两个随便哪一个输了，到时候我真不知道该怎么办呢。好了，现在第一局开始。我们玩十三张，玩这种没有技术的东西啊，发牌喽。哎，不用了，我坐庄。啊，这五十二张牌呢，你先选十三张，然后才轮到我选。不过不可以选报道牌。怎么，你那么想把女儿嫁给我，成心让我吗？一言既出，驷马难追。好，那我不客气了啊。三张 S 打头，稳赢你三道。最后通花大顺，一定可以赢你五道。哎，二道也是通花顺的，岳父，该你了。该我了吗？三条八冲头。哎，三条八怎么能赢三条 S 呢？你这是明让嘛。通花顺尾，中间也是通花顺，不错。谢头位加起来，你是赢了我八道，但十三张是不算花的。二道同花顺，我庄家所以赢你，赢你十道，也就是说我倒赢你两道。不错，十三张规矩这是很合理的。让我来教你怎么摆牌才一定会赢。三条六冲头，四条接钩带六做二道。四条 ace 带皮蛋作尾，这样的牌就可以稳赢对方九道了。拿了四条六，四条接钩和四条 ace， 对方就摆不到同花顺了。拿了张皮蛋，对方想摆四条皮蛋在二道也不行，所以这副牌呢就赢定了。糟了，形势不妙！啊，不好意思，谁到了？哪一位赢啊？嗨，老兰头，我特地来替你打气加油的。你有那么好心？是啊，打毒气加泻油嘛。赌王不愧是赌王，第一局江先生赢了，第二局是赌博问题。第一题，请两位看看荧光幕。这副牌是九子连环，听了九将。
现在两位面前有36张腕子，请在15秒之内，用这36张牌摆出一副除了九子连环之外叫的最多胡的一副牌。哎，时间到了，罗兰度，请你先开。嘿，这副牌叫七叫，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都可以胡。很好，现在请江先生。我这副牌叫八叫，除了自己4张6万之外，1至9万都可以胡牌。八叫。不错，问答部分第一题也是江先生您了。现在是第二题，请两位看看荧光幕。两位听着，这一场是香港的跑马比赛，3只马一起冲线，请问中间的那只马跑第几？请抢答。跑第二。错。请补答。跑最后。为什么？后面还有很多的马呢。这只马没有马鞍，香港跑马没有马鞍的话，一定判他输的。不错，答对了。哎，好好好，终于赢了一次了。拍什么拍呀？拍拍拍拍！现在是第三题，荧光幕上有4副牌。第一副是大四喜，第二副是大三元，又是19对对胡。第三副是全幺九，第四副是13幺，请两位马上决定选哪副牌最有利。13幺，因为听13张。罗兰度，我4副牌都不要。为什么？这4副牌大家根本都对死了，大家都是大相公，要了干嘛呢？答对了，第二局罗兰度赢，1比1平手。现在是第三局打麻将，由罗兰度出题目。喂，快点帮我叫陈瞎子、马风水、周子威来，新哥紧急召集啊，快点。哎，怎么样？怎么样啊？在哪儿啊？在这里啊，在这里。新哥，你今天的财星在东方，你要找一个3面环水、水外有水的地方，然后再赌。那么这样呢，就无往不利，财源滚滚了。对了，新哥，你今天的财运宫进入吉星啊，一定会大发的。这么看来，你今天下午3点1刻最旺了，财运亨通，逢赌必赢啊！啊啊！新哥，我这副卦是千钧一发之象，今天3点1刻打牌的时候，我在你身后布好八卦阵，就可以大杀三方。可是，只记一样东西。记什么？记红啊。在你打牌的时候，所有穿红衣服的人都不能在现场。还有啊，女人不可以擦口红啊。就连名字里有个红字呢，都不行啊。什么什么钟楚红啊，惠英红啊，什么高丽红啊，全都要走开呀、啊。哦，等下我们打牌的时候，闲杂人等谢绝参观。嗯，3点15分准时开局。是。爸爸摆了个八卦阵等你啊！命大克死牛魔王，我才不怕呢。请坐，这一次轮到你出题目了。无所谓啊，你出卦就你出吧。打脱衣麻将。怎么个脱法？我胡一番，你脱一件，
我胡多少番，你脱多少件。如果胡屁胡呢，就不用脱了。如果你输了，很丢人呢。如果我输了，我替你擦鞋捶背，以后见到你就叫你师傅，我见一次叫一次。王胖子跟曾方达是陪我们今天打牌的特别来宾。四枝花，开杠！啊，庆哥，带头开杠，该你当旺，先敲敲他。九万，哇！再开杠，杠完又杠，往上加旺，再敲一敲他。啊！这算是杠还是碰啊？打一张出来啊！哎，打完他才来。对不起，新哥，我下水去把它捡回来吧。不用了。二万。新哥，那你不是小相公了？小相公不能胡牌吗？哎。花，又是花。小相公了，还拖什么时间啊？罗兰度，你今天是劫数难逃，又是花。广东牌规矩，七枝花当自摸三番，拖吧。小相公也能胡牌？哎，碰！若梅，六万碰。青梅，七万也碰。二万，碰。三万，哎，碰三万。九张老弟，八万呢？哎，八万碰。我也是九张。这张牌下家一定胡，不可以打。万子已经全碰光了，不见四万，对家一定抓着三张，打给他也只是开杠。四万，难道他这副不要万子？好，再杠一番。碰。六万。碰！上家一定是清一色，先扣着他。五万，五万，五万，我开杠。八万，我再开杠。杠上杠。杠一张七筒。
清一色也不听，单调七筒。哎，相胡啊，排队吧，挺四七筒。你说的对，排队。一对。杠上杠不就是八番了？八番，就拖八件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。喂，你才拖七件，再拖，你给我等着。红裤子，好，不怕你吧，我们再来。我摸到发财白板，你就死定了。你别笑得那么阴险，筒子、条子、腕子都打过了，挺十三幺而已，神奇吗？快去叫人买大麻袋吧，一会儿你裸跑可不好看呐。八筒，八筒，干。这一次你死定了。八万。哎，碰。开杠啊。我也会杠上杠，不过我先不胡。九万，二筒。哎，杠！哇，这副牌我一辈子也没拿过。如果我自摸，就是十八罗汉、十八番，未来岳父。你以为你有这个福气吗？师傅，是擦黑的那双还是擦白的呀？白板。我说你没这个福气吗？跟我斗，十三幺啊，十三番。想跟我打牌，还得学学呢。你明知道我听十三幺，你还打白板？你听什么？这小子还不错，没让我丢脸。哎，新哥啊，叫他拖啊！拖你个头啊！你打的还不错，不过运气不好碰上了我。好吧，既然你那么喜欢我女儿。我就准你跟他做朋友啊！谢谢爸爸。啊！谢谢各位观众，我罗兰度祝各位马运亨通，赌什么都不落空，打麻将绝不出冲，拿着东南西北风，上下两家拼命放，扑克牌每人输八道，摸牌张张都是功，六合彩头奖对你情有所钟，女朋友叫你当她老公，反正心想事成，路路皆通。罗兰度。别骂了，新娘都叫我了，我来了，再见了各位。跟这男人结婚？别那么小气嘛，如果这个是男的，认你做干爹咯。啊，还有孩子？都是你不好，上次借了你的房子忘记吃避孕药，还用了我的床。才十几次嘛，平常都是去开房间的。了不起，算你狠。我答应你啊，如果我跟菲利离婚，我让你做第二后辈。第一后辈是 Roger 哦。好，既然你要结婚，那我就恭喜你，恭喜你生儿子没屁眼，生女儿早点死，打雷被你劈死，男人把你玩吃豆腐噎死，喝白开水呛死。表还我。我亲你一下，算拉平好不好？你亲我，我亲你好了。还是打不过他，真没用。别喝那么多了，喝多了会伤肾的。
哎，管他呢，伤肾，不喝会伤心呐、啊。还喝？喝多了手会抖。哎，死了算了。喝多了会性无能的。性无能？如果严重一点，还会性变态的。到时候抓你去精神病院，你还想喝啤酒，连尿也没得喝呀。哦，对了，罗兰度，你是怎么选女人的？这还不容易，做一个心理测验喽。什么心理测验？啊，你想清楚再告诉我，你喜不喜欢喝咖啡，喝咖啡的感觉是怎么样的？没什么，人家喝我也喝喽。那你怎么个喝法呢？这有什么喝法？就那么咕噜咕噜一大口就喝下去了。其实我不喜欢喝咖啡的嘛，喝完了会放屁。哎，对了，这个喝咖啡跟选女人有什么直接关系呢？心理专家说啊，喝咖啡的感觉跟做爱的感觉一样，也就是说人家做你也做，做得快，而且做完了会放屁啊。我看你是瞎掰的吧？哎，其实找女人最容易不过了。茂叔啊，七老八十的别吹牛啊。什么吹牛啊？我跑了十几年的船，什么女人我没见过啊？别说是找女人了，卖女人的地方我都知道啊。什么地方有女人卖啊？我在菲律宾的时候，有一个导游，他把我带进了山区，用五两黄金就买了个女人。是个野人吧？什么野人呢？长得可漂亮了。那你为什么不买一个回来？我老婆就是啊。偷的，你进来帮忙。哇，这样还不算是野人啊？女结了婚呐，都会变成野人呐。哎，你快告诉我，那个导游叫什么名字？叫林胖子啊。喂，你真的想去菲律宾买一个回来啊？哎，在哪儿？在哪儿啊？在那边那个柜台。这边，快快快呀、啊！哎，谢谢你啊，谢谢你。你们怎么这么晚呢？啊，对不起啊。哎，这么巧啊？你也去菲律宾呢？是啊，公司有个计划要我去接洽。你去菲律宾玩啊？是啊。谢谢啊，就剩俩位子了，不能坐在一起了。没关系，我也没多大兴趣陪你坐呀、啊。其实我有预感会坐在你的旁边，这样可以跟你欢度一个难忘的一个半小时嘛。是吗 ？Number 14，Thank you。谢谢。里面请。嗯，谢谢。谢谢。怎么？算不算兄弟？是不是？我的座位旁边有个尼姑，你知道我是个赌徒，如果你不跟我换位子，我不帮你选老婆啊。我们真是有缘啊，这么多位子他们乱编，还是把我们编在一起。希望你不抽烟。我最讨厌人家抽烟了。哎，还给你。你干嘛买两条烟放一条在我这里？哎呦，吓死我了。哎呦，小姐，我有惧高症，跟你换个位子好吗？好的。哎，不行啊，这飞机好像不准换位子的。阿弥陀佛，施主有礼。喂，施主要不要吃白果啊？谢谢你的好意。先生要不要喝白水呀？啊，那我不是要白玩了吗？喂，马尼拉赌场，我去玩两把。喂喂喂，哎，老兄啊，别老想着赌嘛，先带我去找林胖子嘛。猫叔说他在哪儿啊？老兄啊，你认不认识林胖子？林胖子，哎呀，老早不干了，去开泰国浴去了。哎呦，那可完了，那谁帮我们带路啊？你们知不知道他有儿子叫瘦仔精呢？他在哪儿？哎，就在你眼前了。来，你看。这个字是瘦头刻在肚子上，现在胖起来，哎，连字也胖起来了。喂，你会不会上山呢？会呀，不过老实告诉你，上山的路是很危险的，山上有土人又有毒蛇，我每次最少要1000块钱美金呢。哇，那比抢划得来，还不抢干呢。哎，别干嘛，别走吧，1000就1000好了。还有啊，你们要请一位像史泰龙一样威猛的保镖保护你们呢。那要多少钱呢？一样喽。哇，哎，快点给啊，我还不知道能不能活着回来呢。那个人在什么地方？那就在眼前啦。
杀呀！哎，买几场就中几场，乘胜追击，到澳门去搏杀。一次，一次，一次！对了，又中了，好像我开的一样。这么容易就中了，又赢了几千块。老天哪，让我输一场吧！啊！新哥，我的手气这么好，你又要倒霉了。赢钱的时候别太嚣张，不然你会赢多少？是老子百无禁忌，人挡着杀人，鬼挡着杀鬼，要饭的挡着有赏。赏你一千块，谢谢了。哎，赢钱的时候啊，你别给我啊，不然风水坏了你会输的。哎，先生，你输了啊！闭上你的嘴。哎，都输光了，没关系，财去人安乐嘛。了不起啊！我在赌场混了二十几年，见过不少人输钱，就你输的最潇洒。赏你一百块，给你当旅费，够意思吧？怎么样？嗯，又有本钱了。喂喂喂，先生，你不能再进去了。不然的话，连内裤都会输掉的。没见过人家跑步啊！哎，别吵了，别吵了！来，帮帮忙，快！别吵了，别吵了！快快快快！不要吵了，不要吵了！我还得教你们做功课呢，帮帮忙好不好呢？喂，别吵！这些小鬼哪来的？哎呀，文姨的弟弟还有表弟表妹啊，他跟他妈去旅行了，把他们全交给我了，我还得教他们做功课，你说烦不烦呢？啊？哇！你搞什么东西嘛？啊！我的妈呀！嗯，这些都是我吃饭的家伙。喂喂喂喂，老兄啊，怎么这还有这么个小鬼啊？帮帮忙！把我发财的家伙全尿吃了。别吵！他是谁呀？问你的表姨外甥。喂，老兄啊，你已经做了几十年的奴隶了，那个文迪哪一点好啊？又势利人又凶，爱花钱又没身材，你喜欢他什么呀？我喜欢他是个女人吗？他一定会嫁给你。别查！哎，他说他会考虑。哎呀，你以前那三十几个不都说会考虑吗？还不是把你甩了？嗯，文迪跟别人不一样嘛。是啊，是有点不一样。甩你甩得快一点，不要吵小鬼。喂喂，乖一点，闭上你乌鸦嘴。甩掉你是对你好，不然你会变成水浒传人物了。哎，我长得像林冲吗？不像，你像长高的武大郎。胡说八道。啊，有没有搞错？这得奸夫淫妇已经报钟头了还不下来，真是没用啊，这么晚才把孩子带回来，他们不要上学了，也不帮他们洗澡。我要教他们做功课呀，哪里有时间做这么多的事啊？晚上妈到元老喝喜酒啊。等一下呢，你买一张500块钱礼券给他送礼，下班以后送他进去，在楼下等他，喝完了再接他回来。哎，幸亏他不是去外岛喝，要不然得划龙船送他去了。关你什么事啊？还有啊，明天请一天假，我表姐夫藏了狐狸精，帮我表姐去砸他家，你替我打啊，免得我亲自动手把指甲弄断。阿凡，先买把刀放着，也许将来要帮他抢劫呢。阿凡，我叫你接我，没叫你接他呀，他怎么会在车上的？没有，顺路嘛。啊，惹到我头上来了。阿凡啊，兄弟如手足，女人如衣服，脱衣服。哦，哎，我叫你脱那件呢。阿凡，一分钟之内我跟他其中一个要下车。何必呢，问你。阿凡，你记不记得我们一张考卷俩人抄，一个面包俩人吃，一条内裤俩人穿，一个女人
虽然我一个人用，可是我们同甘共苦已经有20多年了，是不是？啊，是是，我记得。那现在这个女人叫我下车，你怎么说？问你，你知不知道她是我最好的朋友？你居然叫她下车！啊！那你下车吧。是，不然怎么追回营业额呀？你跟阿凡晚上陪我去一个宴会。我今天约了人开战。今天的宴会是赌王新哥开的，他跟我们的合同还没签好，趁这个机会想办法弄好他。小意思。几位里边请。哇，有这么多玩意儿啊！哎，我叫你们21点啊。哎，我不爱这个，你们去玩吧。没关系，来吧。哎，等等啊！你看啊，通常精明的赌徒只会先拿1/4的筹码试一试。那么麻烦，全压下去不就行了？哎，那这就是职业赌徒跟业余赌徒的分别了。发牌。哎，喂，哎，这是什么？21点赔一倍半。赔一倍半呢？算你命大。21点专家史林根博士说啊，这种牌赢的机会只有3.275%。哇，史林根博士说机会来的时候就要加注，分。他还说当机会越来越大的时候呢，就要拼了，再分。哎，哎，他说得到18点的机会是在70%以上。9，又是9，走运了。哇！史林根博士真是我的恩师啊！他说，在这种环境之下，赢的机会高达97.275%。都不要了吗？哇，16点！史林根博士说啊，报的机会高达76.325%。报，报，报，报！哎，21点。你跟谁有没有说过这种机会有多少呢？放他屁了！洋鬼子唬中国人的。嗨，我早就知道了，你没赌先拿着本书，不输才怪呢。哼，拿起书吧。哎，啊，借一点来翻本了。哦，我现在知道职业赌徒跟业余赌徒的分别了。原来职业赌徒要向业余赌徒借钱的。怎么样，你们两个谁输谁赢啊？今天晚上你们有眼福了。怎么？什么事啊？脱衣舞啊？不是，赌王新哥现在在里边大赢，趁他现在心情好，你们两个进去，把合同签好他。好，交给我们吧。请。哎，这有什么好看的吗？这几个全都是高手，新哥是赌王，大家都晓得了。对面那个王胖子以前是上海的麻将王，上家那个年轻人是新加坡的麻将王。那么那个下家呢？是慈善赌王，所以输得猛擦汗。喂喂，为什么赌王新哥打牌要蒙着眼睛呢？哦，他跟人家打牌一向是蒙着眼的。3条，只靠记牌和摸牌，他要是赢了只收人家5折。他是真的假的？救命！刘通，这时候摸张10000，我是没牌摸了。哎，地下3张10000、4张。真没礼貌！2万。王胖子，你第1张打3万，第2张打7筒，第3张打8条，第9张才打北风，也就是说你在做13幺了。北中白1筒9条都打过了，地下东南西也见过了，可是还没齐。那也就是说，你拿着东南西北中白1筒9条，我有3张1条，上尖儿碰着9筒，所以我猜你以发财做麻将，胡10000。真厉害呀！这么说10000是不能打了，老弟呀，你打了那么多条子，又打了一对东风，很明显的你在做清一色。
所以筒子也不可以打。曾公子，嗯，你门前清，开了二三条，又打了七八筒，又打过三张万子，嗯，肯定是在做对对胡了。嗯，十六圈牌你放中二十四把，我自摸了十二把，你应该输的只剩下三个筹码了。啊，哦，好，我给你占五条，让你去胡。啊，哎呀，输家胡莫把对对胡三番。你翻开海底捞月那张看看。啊，啊，三砍变了三番，我少赢了好多。年轻人，十赌九骗呐，老弟呀。你看看，这几张牌是不是你要的，对不对？好了。嗯。赵志强。哎，看我对你多好啊！哎，亲一个吧。哎呀，不要弄着我的衣服。哎呀，别弄乱我的头发。嗯。哎呀，别弄花我的妆。那怎么办呢？这样吧，记在账上，结婚的时候一起算好了。嗯，还没输死啊？哎，你不是去跟新哥拿钱花了吗？输光了。会不会说话？我是存在他那里。漂亮码子！哎，跟你赌一千块，十五分钟之内我约他上街。你稳输的，啊？拿一千块钱出来，拿就拿，拿！哎，哎，先拿来当道具。哎，小姐，你掉了一千块钱啊？你的？不是我的。那是谁的？是你的，我看着你丢在地上的。啊，哦，不是，我是想跟你玩一个心理测验，看看你这个人诚不诚实嘛。时间证明你是一个诚实的美女，是吗？我听到你跟那个人说，十五分钟内要约我上街。啊，是，我也是跟他玩一个心理测验，结果证明他是一个不尊重女性的色情狂。嗨。哦，对了。你想找哪一层啊？我对这儿很熟的。我找放射企业公司，今天是我第一天上班。哦，这么巧啊！原来是新同事，哎呀，你走运了，到了一家我可以做主的公司。I draw you。哎，这里是营业部。对了，我忘记问你叫什么名字了。叫我阿红吧。你呢？罗兰斗。叫陈先生，平常无所谓，在公司里应该叫我陈先生，没规矩。啊，请。他今天吃错药了。啊，这里是创作部。嗯，你职位似乎很高嘛。也没什么了，我部门原来有个经理，不过后来他发现自己啊本事不够不干了，我只有勉为其难的先撑着。对了，你是哪个部门的？创作部。哎呀，你运气真好，第一天上班就加入我的部门。啊，这是经理室，随便坐啊。这个位子不容易坐。就算公司请人回来做，也得看我的脸色。老子如果不给他面子，保证三天之内要他走路。哇，那你很了不起啊。嗯。啊，曾经理。江小姐。你们认识了？认识很久了，新同事嘛。罗兰度这个人喜欢吹牛，可是客户都很喜欢用他。有什么事不明白的问他好了。知道了，总经理。总经理，他是。他是我新请来的创作经理，也是你的上司。希望你给我点面子，不然我三天就好走路了。好，这是你的办公室，有什么事你尽管吩咐他好了。我这个人呢，爱开玩笑，刚刚也是开玩笑的。我刚来上班，很多事都不了解，你要多帮我啊。哦，一定，我先出去了。嗯。哎，怎么样，泡到没有？哎呀。比泡泡菜还容易啊！我动动手指头，他就已经晕头转向了。我费了好大的劲儿才脱身的。是真的？哎，他还说出十万块包我一个月呢。神经病！
你呀，穿得这么土，跟你上街我都显得老了。哪里土了？上班嘛，不穿这个穿什么？午饭的时候出去买点新衣服。这些衣服不是人穿的吗？谁笑出声来，我就掐死他！罗兰多，你说说我们公司上半年的业务情况。我，红色线就是我们公司。我知道。各位，我们公司上半年的业绩呢，非常的普通，一出闸就脱脚，还严重失蹄。不过一上了斜坡呢，形势就好转了。大家拼命的努力，谁知道被人家一再的截胡，还拼命的放冲，所以形势非常的恶劣。不过没关系，一转进最后一个弯，我们就用一对 S 吓跑了所有的人，然后就用马鞭打呀打呀。一转进直路呢，我们就已经赢了五个马位了。好啊，好，太好了，罗兰多，你真是烂赌的无药可救了。烂赌没关系。要紧的是我大小通吃，努力办。十六圈打完了，谢谢各位。记性是不错，摸牌就不一定了。这位是不是刚才提醒我的那位？正是在下。还没请教。啊，听好啊！三岁打麻将，四岁推牌九，六岁收外围狗，十岁在麻将馆打得无敌手。赌场见我摇摇头，到了澳门玩两手，赢收钱，输了走，打遍所有麻将馆，新秀赌王罗兰多钱。罗兰多，你没关系。这么多年来，很多这样的年轻人想跟我交手。是啊，如果每一个小瘪三都要应酬，那咱们新哥不是要累死了吗？你闭嘴。嗯，不要吵。你一样闭嘴。我还以为赌王新哥有什么了不起呢，原来只会欺负弱小对手。你以为自己了不起吗？你最擅长玩什么？迁就你啊，你擅长摸牌就摸牌好喽。那你会吃亏的。我摸牌的命中率99.8%。用大拇指摸也许吧，我们用最笨的无名指去摸，每人选五张牌给对方摸。赌什么？我输了，我跪下来叫你一声爸爸，帮你舔脚趾。你输了，你决定。喂，算了，输了很丢人的。怕什么？我输惯了，他可不能输。好，我输出10万。哎，还有啊，每次见到我都要叫一声师傅。好。Kiss。六万，九万，五万，专捡腕子，又是6万。嘿，难，全摸中了，该轮到我了。你从哪里捡的这些花来的？嗨，牌盒子里啊，没说过不可以捡花的。哎，要说出是什么花，要不然刚才我每张只说腕子，那不简单多了吗？梅、竹、春。年轻人，你每张都选花啊，冬。果然了不起，花也能摸得出来。五张都是花。哎，是你说的每一张都是花的？行啊，用一张一条来暗算我。对啊，不错啊。嗯，愿赌服输。来人呐，给他20万现金。哦，是老板。我要用10万块买回一具师傅。哎，那我一毛钱也不要了，
下次见到我啊，记着叫我两声师傅。钱给他。是。你知不知道新哥跟我们公司有多少生意来往？嗯，他这种人啊，不会那么小气的。嗯。糟了，文妮找我。回电话？不行啊，每次都要我到他家里去回的。去呀、啊、去呀、啊。啊。没出息。阿凡。啊，文妮，对不起，我迟到了一分多钟，本来不会的。路口有个临检站，我差点想冲过去。不要说了，过来坐啊。啊，啊，坐下啊。啊。哎，衣服脱了舒服一点嘛。脱衣服？难道他想开了？妈咪呀、啊，什么事啊？你带他们几个看电影、吃饭。好，不要太早回来哦。行了，我知道了。妈又不是傻瓜，跟姐姐拜拜，拜拜。哇，灯都关了，我发达了。来，啊、阿凡，喝点酒。你平时不准我抽烟喝酒的嘛？今天例外嘛，嗯。啊，好、哦。啊，对了，你最喜欢的那只表我给你买下来了。哇，好漂亮啊！谢谢。今天他怎么了？阿凡，你对我真是太好了。好，应该的吧。你追了我五年，老婆本都交给了我，应该可以结婚了啊！哦，哦，这个还不行啊，我才存了13万，不够买房子。没关系嘛，只要我们真心相爱，有没有房子都无所谓，对不对？哦，对对对对，有道理。我这个人太现实了，脾气也不好，只会花钱又不会做家事，其实我不是一个做好妻子的料哦。哦，这都不要紧嘛，慢慢来啊。我愿意试一下，我决定在下个月结婚了。哎呀，下个月不行啊，公司要派我去日本呢、啊。你可以不来啊，送礼金就行了。啊，对对对，我可以不来的啊。送礼金？是啊，我借了你的13万跟菲利结婚，我决定分25年还给你，有利息的哦。你再说一遍，用我的老婆本去跟别人。